哎哎哎，慢点跑！慢点，慢点，慢点跑，慢点跑！啊！你，我，我，我是想说，要不要扶着你？ 不用。啊！三老师，你不走吗？啊,啊，来了来了。四老师，你叫我小桑就可以了，我现在还不是老师呢。 右边就是主任办公室。啊，谢谢。苏老师，一会儿见了。哟，苏老师，昨天郑老师发朋友圈了，说是已经在产房待产，估计今天呢就要生了。这么快？ 这还快啊！你都快帮他带一个多月的课了吧，李老师啊，啊，汪主任啊，我来介绍一下啊，这位是李老师，啊，这位是桑无烟，咱们新来的实习老师，以后呢你就跟着李老师帮忙班级的事务吧。啊，李老师您好，以后就多麻烦您了。哪里的话，我每年最期待的就是实习老师了，这样可以让我轻松很多了。啊这样啊。 咱们学校呢，实习老师跟代课老师啊，大家都是在一个办公室。你呢，就坐苏老师旁边吧。哦，好啊。苏老师啊，他呢叫桑无烟，嗯、呃，我就安排他坐你旁边了。这位是苏念青，苏老师。苏老师好。你好。啊，苏老师呢是芒文老师，你坐他旁边呢也互相有个照应。苏老师，以后我每周四周五都会来实习。 请多指教呀，不敢我还有点事，就先走了。哎，好。 这曲风。 你是吴烟，嗯、啊，桑无烟。什么事？嗯，没事。我在对面办公室听到这边有琴声，觉得还挺好听的，就想过来看一看。那我现在已经弹完了，呃，你可以走了。啊、呃，嗯、呃，麻烦带上门。啊、呃。 哦。拽什么拽啊！谢谢，我来就好。 是不是真看不到啊？ 苏老师，嗯，我我是想说，我的车那个停在门口左手边那儿了，你小心点，别碰到了啊。啊，你没课吗？这会儿就要走啊？没有。 金先生，这里面是有什么您自己的故事吗？没有。啊，嗯，那行，那没事，我先走了啊，拜拜。 姐，哎，我正好找你有事儿，我临时要去市政府开个会，你看看能不能帮我代下前班啊？唱歌活动或者是让他们自我介绍都行。嗯，行，但我刚来的时候他们都已经做过自我介绍了，那我再想想。好，谢谢啊。啊，有任何问题记得给我打电话。好嘞，没问题，慢走。嗯，一点什么？ 苏老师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哦，忘记拿曲谱了。怎么样，在我们学校还习惯吧？习惯。这里挺好的。那就好。说实话，这年头啊，愿意来我们这种特殊学校支教的老师已经越来越少了。好不容易遇到你这样的人才，你要是有意转成正式教师的话，我可以跟学校争取一下。我的状况。 您是知道的，就不必麻烦了。哎，说实话，我是真想把你留下来，而且啊，我们也的确很缺人。不是还有实习老师吗？他们啊，都是一些相关专业的学生。大学呢，要求他们到各个单位去实习，拿到学分才能毕业。一般几个月之后啊，他们就不会再来了。所以是学校指派的，也不能说完全是指派的。 也会遵从个人意愿吧。你比如说桑老师吧，他是心理系的学生，在校成绩又够好。如果他能把我们学校列为第一实习志愿，那肯定就能进来。这年头，愿意把我们这种特殊学校作为第一志愿的，已经不多了、哎。嗯，嗯，是这样，苏老师，其实是有事想请你帮忙的。嗯、哎、李老师呢，外出去开会了。等一下那堂课呢，我想教小朋友们唱歌。 嗯，可不可以麻烦你帮忙弹个琴？他们有音乐课学唱歌。啊，我知道，嗯，但是你看，我是一个新来的实习老师，我也不会用盲文教他们看书什么的，所以就帮帮忙啦、啊。哎，朱老师，杜老师，那个朱老师。 这么没礼貌呢，这人。张、嗯嗯、老师。 哦，小朋友们好，嗯，老师今天呢要教你们学习唱歌，那一会儿唱的最好的小朋友，老师会有奖励的，所以你们认真学好不好？好。那我们唱什么呢？啊，唱小星星吧。那老师先给苏老师唱一遍，让他好好准备一下，然后你们再一句一句的跟着我学，好不好？ 那苏老师，我唱了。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，挂在天上放光明，好像千万小眼睛。可以吗，苏老师？好，嗯，那我们准备啊，预备起。 一闪一闪亮晶晶，呃，等、等、等，一下，苏老师，你、嗯、这个弹的不对吧？你刚刚就是这么唱的。我刚刚，就这么唱的吗？嗯，那可能是我调起高了，哎，没事儿，你就按这个弹也可以的啊。那我们再来一遍啊，预备起，一闪一闪亮晶晶，一闪一闪亮晶晶。一闪一闪 满天都是小星星，满天都是小星星，挂在天上放光明，挂在天上放光明。哎，苏老师，怎怎么了？这是？ 我们再来一遍啊！继续继续，宋老师，预备起！一闪一闪亮晶晶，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。大家早啊！早。哟，吴岩，这什么呀？ 这个是我老爸特地从老家托人送过来的汤圆，我分给大家吃。这个汤圆不好放久了，今晚最好大家都给煮了吃吧。谢谢啊，这回我们可有口福了。这是我爸亲手做的，带着幸福的味道，吃起来啊会更幸福的。你帮我分一下，谢谢。嗯，苏老师，这盒给你。 那我放这儿了哈。不用。之前我那样想是我不对，对不起。没什么好道歉的，你又不是对不起我。 嗯、那么难哄啊！小薇，苏老师，苏老师，苏老师，我以为你们人都不见了，你都不要我了。我就在这里啊，你忘了，这节课我们是要去体检的。 想起来对不对？小薇很好，找不到老师和同学就自己回教室，老师教的都有听，做的很棒，真乖。嗯、我们不哭了。嗯。啊，嗯，是我，我来接小薇去体检。 知道你不愿意听我解释，但你相信我，我一定会照顾好小薇的。你至少给自己一个相信别人的机会吧，小薇。那桑老师带你去体检，好不好？好。 那我们先去了，走吧，小薇。 这脾气，真是可惜了这张脸。吴嫣<烟>，哎，还没走呢？啊，我正准备走呢。哎，李老师，我发现苏老师好像很偏爱小薇啊。这小薇呢，也姓苏，他俩是亲戚吗？不是。哦、嗯，那，嗯，你苏老师在这边工作多久了呀？有，有一个多月了吧。 啊，其实啊，他不像我们这里的老师。最早教蒙文的郑老师生孩子待产假去了，还有一个徐老师退休了。本来呢，学校是想返聘他的，结果他要去外地带外孙，所以啊，这里缺个老师。然后我们裴校长跟苏老师的关系很熟，正好找他代课。啊，我估计，他还得待半年多的课。哦，哎，那他之前是做什么的呀？ 嗯，也在其他的地方教书什么的吗？那我就不知道了。他呀，从来不和我们闲聊。汤圆，哪里来的？同事给的。这可是你第一次收到同事的礼物，没想到就你这种脾气，居然还有同事喜欢你。回家。